那张家大师教学，认真去学。从哪里学呢？从读经。因为佛不在世了，佛不在世，三宝里头法第一，一法不一人。我们天天读经，经读熟了，标准就建立了。我起心动念跟经上讲的像不像？不要说别的，就是实相一道。我起心动念有没有贪嗔痴？我开口说话有没有犯这四种过失？妄语、念舌、绮语、恶口。我身体造作有没有犯杀盗淫？杀盗淫戒律的讲得很危险。我的造作对别人有害，虽然不没有要他的命，也算是杀。你叫他生烦恼。盗戒，我在前面说过了。还有占便宜的念头，那是盗心。你的盗心念头没断。淫欲，没有思，有没有动念头？动念头就不行了，你就破戒了。菩萨戒就破戒了，比丘不破戒。比丘论思，不论心。比丘戒好吃，菩萨戒论心不论思，难呐！动这个念头戒就破了。所以菩萨戒最难吃。那毕竟不是凡夫啊，菩萨是觉悟的人。那么张家大师教我们的方法正确，先学。学到自己有把握的时候，去守。在末法时期一样做，这就是法。我们看六尘，看六根，看六识，全是假的。不是真的。这些都是痴狂不净。我们明白这个之后，修清净心就是行善。这清净心怎么修？断我，不要做断我的相，不要把断我的相放在心上。行善，不要把行善放在心上。这个为什么？这个心是妄心，真心里面没有东西，真心是清净平等觉，妄心里头有念头。那么没有这些念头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这个心就是真心。不要去找真心，把虚妄的清除掉，就是真心。用这个真心来修善，这个善，狭义的就是十善业道。广义的，一切利益众生的都是善。利益自己的都是错误。为什么？利益自己，增长我见，
增长我慢，那不是麻烦来了，那烦恼啊，那不放在心上，把阿弥陀佛放在心上。为什么？我们的目标就想到极乐世界去。那想到极乐世界去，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。啊，阿弥陀佛代表全体的佛法，一法不漏。这不谈了。